那时候已经做了最差最糟的打算，就是烧瞎唱三场这样。国光中师生四个月差点唱不了天王榜站台，小学三年唱三场是其实蛮累的。今天可能上半场刚唱完，我就已经开始进入恍惚的阶段，然后还是非常感谢这个我背后的神明，可能有出来帮我撑腰一下。这三场的歌迷平均来讲都蛮疯狂的，我觉得最享受的时候都是他们很，就是也不知道他们在嗨什么。小队长 K 上前饮食到逆流失声四个月，二三月的时候超级严重，就是我讲话都觉得很吃力，唱歌几乎唱不出声音。看了很多医生，可是好像都没有什么，因为他们说其实很大的因素是因为心理压力。那时候已经做了最糟的打算，就是烧瞎唱三场这样。我好像有查，我也有可能是自律神经失调。其实自律神经也就是压力太大，手麻，然后心悸，会胃食道逆流，会语言系统失灵。就是我现在讲话的那个语言排列，我不知道跟以前有点不太一样。我在想我是不是智商减弱，我是声带被那个胃酸烧伤，所以打类固醇声带就会好，然后就可以唱完三场。可是医生就说不建议，我还是采用了这种心灵疗法，就是跟宇宙沟通。我在想我是不是智商减弱。第一天唱到今天已经瘦2公斤，现在应该59，我现在要去增胖。Hello， 我是张景兰，我是张凯毅 Justin。从5月1号起，每周三晚上8点，请准时收看我们的《罪恶厨房》，来陪我们吃饭、喝酒、纯聊天。